耳烂两港女逮到了。你有想有香港的脸吗？我们真的有看香港的教育到底是怎么样啊？帮忙一下，跟他跟台湾说声对不起。这两名被网友轰为香港支持的恶女，走到哪就破坏到哪。上次在台北租屋，把房子弄成这副德性，还偷走电视机。这次到台南，又在旅社的马桶塞进整包卫生纸，还在墙上乱涂鸦。室友没有念过书，台湾怎么会是 China？被捕的时候不是飙骂脏话，就是踢人，态度非常恶劣。为什么要来台南？你回来，小心小心小心！为什么你要踢人家？因为龙某啊，不干。这两名恶女公称，日前离开台北后杀去垦丁，在恒春一家猪肉摊兼营民宿店，向老板表示要租三天。老板载他们去看屋，两人却化怪妆，只吃咸酥鸡。后来因为民宿太远不想租，让老板躲过一劫。前晚两人到台南一间旅社投宿，用假名登记，因为操香港口音让人起疑。隔天过了退房时间还不退房，店家报警处理。警方到场时，两女吓得躲进厕所，假装要洗脸刷牙，跑到厕所里面躲起来，说他们要刷牙什么之类的，其实就应该是吓到。口音就不是台湾的，就是香港的。房间很乱，然后马桶都是塞卫生纸。房间那边就很多垃圾，这样两人被警方带回派出所时只喊肚子饿，还指定要吃炸鸡，但警方只有鸡腿便当，两人吃了一半就不吃。装牙套的邱小彤还因为吃凤梨干卡到牙套，用手抠到流血，要求叫救护车遭拒。两人之后又拿出眉笔分别画猫脸和十字架妆，让警方傻眼。第一点他喜欢，第二点就是怕可能被人家认出来。两女还向警方回扯，他们在厦门参与曹操盗墓案，分得10万元。因为怕被中共当局追杀，所以搭铁壳船偷渡到金门，再转台湾。身上的港币、人民币和台币共约10000元，打算把钱花光后自杀。新店警方昨晚带两女搭高铁北上侦讯，他们却向警方讨烟抽，因高铁禁烟被拒绝。最后移送北检，两人始终蒙着头脸不发一语。律师表示，两女涉触犯窃盗、毁损及伪造文书等罪，最重分别可处5年、2年和5年不等。受害者则直呼两女太可恶，呼吁检警别再纵容。动新闻，是在演甄子跟阿妮吗？报道。